秋天天气干燥，容易引起喉咙肿痛、发痒、咳嗽等。这种天气非常的容易上火，赶紧收藏起来，给家里人试做一下这款冰糖雪梨吧。下面我们来超市选购一下这期所用到的所有食材。首先我们挑选一下银耳，银耳的话我们就要1朵就足够了。我们在选购银耳的时候，一定要选择这种自然偏黄颜色的，千万不要去挑选那种被硫磺熏过的。如果被硫磺熏过的话，它颜色会比较偏白一点，而且硫磺熏过的话，闻起来会比较刺鼻。正好家里面没有枸杞了，来上一点点。下一步我们去挑选雪梨，我们在挑选雪梨的时候，尽量挑选母的雪梨。母的雪梨会比较甜一点，而且相对口感会更好。雪梨怎样去分辨公母，我们就要看它果柄的位置。如果稍微凸起来的，那就是公的；如果完全的凹下去的，那就是母的。买了3个雪梨，其实用2个就足够了。3201。袋子吗？要。回到家里后，我们把银耳掰开一点，然后用凉水给它先泡着，注意一定要用凉水，然后放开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处理一下雪梨。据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梨解，利也，其性下行流利。中医说，雪梨味甘性寒，具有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、养血生肌的功效，特别的适合秋天食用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把雪梨削去外皮，然后给它从中间给它切开。接下来我们把它的头尾给它切下来不要，然后再把它切成同样大小的几块。接下来把雪梨心切掉不要，雪梨心的话它的口感会比较硬一点，我们丢掉不要了。接着把雪梨改刀切成小块，削皮后的雪梨遇到空气后特别的容易氧化而变黑，所以我们切好之后用水给它泡起来。雪梨切好之后，我们用水给它清洗几遍。这个时候我们的银耳已经泡发好了，我们看一下，可以看到已经完全的已经泡发透了，这一点已经足够用了。我们再看一下那个水，有非常多的黑色的杂质还有脏东西。把银耳捞出来之后，把它的头，就是这个黄色的东西把它切掉，黄色的部位口感会比较硬，就不要了。然后再把银耳给它切小，把它切成类似这样子的大小就可以了。切好之后用盘子给它装起来，然后用清水给它清洗多2、3遍，把里面的杂质、脏东西给它淘洗出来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砂锅，把它装满水，然后把清洗过的雪梨给它倒进来，还有刚刚清洗干净的银耳。以我这里的量，我加了1两的冰糖。如果喜欢淡一点的可以少加一点，喜欢甜一点的可以多加一点冰糖，这个没关系。最后来一个82年的陈皮1小片，红枣1点点。把它烧开了之后，用勺子把它的浮沫给它撇干净。把它烧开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把它转为中小火，用中小火把雪梨炖1个钟头。终于长出来了，应该可以给猫吃了吧？看它吃不吃。给你吃的不是玩的呀。
1 hour later， 吉时已到，这个时候已经炖煮了1个小时了。我们可以看得到，雪梨已经炖的是很软乎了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汤色，微微的金黄，非常的清澈。出锅前，要是家里有条件的话，来上几个枸杞，把它搅拌均匀之后，继续的炖1-2分钟就可以了。就这样，这款秋天必备的汤水冰糖雪梨就制作完成了。每逢换季的时候，天气特别的干燥，一不小心就特别的容易上火，喉咙发痒、咳嗽，那就一定要收藏起来，给家里人炖上一锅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可以双击评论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董舵主。这2天广东这边已经明显的刮起秋风了，天气也越来越干燥。这个季节的话，人会非常的容易喉咙发痒啊，或者咳嗽啊，反正就是整个也会感觉比较燥一点。所以今天安排2款广东的靓汤来滋润一下，就是用这款野果来做一个靓汤。大家看一下有没有认识的啊，有没有吃过的啊？其实很好吃的，很好吃的。小时候的话，经常上山去摘这个，我记得。好久没有吃了。大家看一下我是怎样做的。首先把买回来的油干果给它放进盘，然后给它清洗一下。来尝一个，太好吃了，老铁啊！就是儿时的味道。这种野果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用糖或者盐去腌制食用。还记得小时候每到秋天，爷爷总是会拿一个大缸来腌制这个油干来吃，可是现在再也吃不到了，实在是太怀念那个时候了。清洗干净的油干，我们用刀给它来上十字花刀，也可以用刀直接给它拍一下。但是相对来说，切十字刀的话，炖出来卖相会更加好一点，比较成型。这样的目的是为了让它更好的出味。切好之后，先装起来备用。接着我们准备一点炖汤的肉料，龙骨也叫猪的脊梁骨，把这个龙骨砍成块状，然后装起来备用。接着我们再准备一块纯瘦肉，纯瘦肉炖汤出来没有那么的油腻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把它切成小块。切好之后装进碗里。这个时候起锅烧水，把这个龙骨还有瘦肉给它凉水下锅。一定要注意，煲汤的肉料在焯水的时候一定要凉水下锅，这样的话才能保证肉料的一个血水从里到外的逼出来。焯水的过程加一点料酒进去去腥。水开之后，把这些浮沫给它撇掉，撇干净。这些浮沫就是焯水的时候从肉块里面逼出来的一个血沫，这些是比较脏的。把龙骨焯熟之后，把它捞出来。这一过程大概是水开之后再焯2-3分钟就可以了。然后用自来水把焯过水的肉料给它冲洗一下，冲洗掉残留的一个血沫，这样的话炖出来的汤色会更加的清澈一点。教做菜我是认真的，如果教做菜不讲究细节的话，那就全都是耍流氓。我们把瘦肉和龙骨给它分开，瘦肉拿来炖，而龙骨拿来煲汤。把肉料处理完之后，我们再准备一点姜片。姜片在汤水中可以起到一个去腥除膻的一个作用。这个时候把清洗干净的瘦肉放进炖盅里面，然后再放上几个油干果，不用太多的，不然会比较酸哦。接着加2块小姜片、陈皮还有红枣进来。这个时候把热水给它倒进来，最后来上1勺的花雕酒。在我们广东的汤水里面一般都会加一点花雕酒，这样的话可以增加汤水的一个香味。上锅后再加1个鸡蛋进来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大火炖1个时辰。
而在酒店的话，一般都要炖2个时辰。下面我们开始做另外一个汤，这个采用煲的一个做法，把洗干净的龙骨放进砂锅里面，然后加进开水，再把适量的油甘果给它加进来，一定要注意油甘果有一定的酸味，不能加太多。再来一点我们的煲汤3件宝：陈皮、老姜加蜜枣。要是觉得酸的话，可以多加2个蜜枣进来，这样的话可以中和一下。最后同样来上1勺的花雕酒，盖上盖子之后，水开转中小火给它煲1个时辰。这个天感觉要下雨了，这乌云黑压压的一片。这是我仅剩的一盘花啦，因为它带着刺，不然的话还得被我家的猫给弄死。啥？鸡蛋都不吃啊？我就纳闷了，我家的猫怎么不吃鸡蛋呢？而且有时候是比较挑食。2 hours later， 这个油甘果煲龙骨已经煲了1个时辰了，我们打开盖，加适量的盐进行调味就可以了。在家里就不用放那些鸡精、味精什么了，要是在酒店的话，一般都会放的。主页更新了300多道美食做法，如果您每天不知道吃啥喝啥的，可以关注我一下，因为我就是您的活菜谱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煲好的一个汤，汤色非常浓郁的。就这样，我们的油甘果煲龙骨汤就制作完成了。来上1碗健脾开胃、止咳又化痰。这是我们的第2款汤，油甘果炖瘦肉。炖出来的汤要比煲出来的汤要清澈一点。这款汤我们采用的是瘦肉来炖，用瘦肉来炖汤，清淡不油腻，符合现代人健康养生的需求。下面替大家尝试一下。中医说油甘果具有止咳、化痰、生津止渴的功效，同样还可以降低血压、增进食欲，具有一定的医疗和保健的功效。这2款汤因为加了这个油甘果，是有一定的酸味，所以油甘果不用加的太多。如果觉得比较酸的话，我们在煲汤的时候多加2个蜜枣下去，这样的话可以中和一下。再来试一下这个油甘果炖瘦肉汤，这汤入口是有一点点酸味，但是喝下去之后，在喉咙里面是会有一点回甘的味道。喜欢这2道汤的，可以双击评论收藏起来，下次试做一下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可以双击评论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